疾病蔓延的比现在任何疾病都迅速。愤怒的群众在城市里徘徊，四处动。政府准备面对晚上更多的暴动。熊熊燃烧，人们前脚相向。太可怕了！政府宣布全市进入紧急状态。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已隔离美国中西部的南方区域。承诺、诚信、政治。 喂，Joe，你还好吗 ？Brett， 是你吗？听着，你得赶快逃！你在说什么？我没时间解释了，你得离开那里，马上逃！好吧，我拿下我的。
那些东西。 追杀镇上仅存的两名 Stars 队员，你和我，我可不打算留在这里。看看你周围，我们等越久，状况就越糟。 为什么一切发生的这么快？不知道，但倒霉的事总是接二连三，就像是阿克雷再攒上10倍。 停车场离这儿并不远，我能带你过去。我也爱看的地方，就是这里。先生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不。
不能把你留在这里。我是 Daria Russell。 哼，你说谎，你只是想抢走我的藏身之处，自己找一个去。臭丫头。臭丫头，安全了。你是谁？你在干嘛？我叫 Carlos， 我是来救你的。来吧，送你去安全的地方。我想我们安全了。希望如此。幸存者都被带到这儿来。这儿又是哪里？我的队友把几个地铁车厢改成避难所了。安全了。我没事。个人空间，好的，我懂的。走吧。哦，搞什么鬼？到底是哪个王八蛋关的？抱歉，我们得绕路了。嘿，你对那个怪物了解多少？不了解，我从没见过那东西。但他不是丧尸，他知道目标是谁，而且不达目的绝不罢休。不喜欢这样的男人吗？多谢关心，你自己留着吧。哼，嘿。我保证我们都是好人。我隶属保护伞公司生化对策部队，简称 UBCS。 在跟我开玩笑？你他妈的在跟我开玩笑？你们就是造成这场灾难的人。喂喂喂喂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你不用相信我，但我要去避难所了，一起来吗？来吧，走这边。
哎，队长，这位美女需要我们的帮助。卡洛斯，你竟然没有想过要问这位美女叫什么名字吗？她可是浣熊市警察局特别战术与搜救小队的一名精英队员，她的名字是什么 ？Valentine。我叫 Jill。很高兴认识你 ，Jill。我是 UBCS 的排长 Nikhil Victor。我们是被派来这里搜救市民的。那现在情况如何？这座城市跟外界完全失联，被隔离了。这里的十数万的市民都会变成尸体吧？啊，不对，是会变成丧尸吧？我的牌已经受太大的打击了，光是要让他们活下来，就让我伤透脑筋。为此，你可以感谢贵公司的高层。这个嘛，我们已经在尽全力了。如果我们能够让这辆列车开始运作，就能救走一些幸存者。但我们需要帮忙，只靠我的队员完成不了。好吧，我加入。但我是在帮他们，不是你们。哦嘿，没问题，目的是一样的。谢谢你，基友。好了，超级警察，这给您。我们可以用这个保持联系。我知道怎么用对讲机。好吧，重要的是先做。你得好好装备自己。到街道那一层，你会找到补给品。好。在路上了，你的计划是什么？老家伙叫我来这里清理轨道，你不介意帮忙让地铁恢复运作吧？我又该怎么做呢？首先要恢复供电。你到主要道路后，我会引导你到变电所。收到，我们速战速决吧。我们得赶快启动列车。Carlos， 我到主要道路了，接下来怎么走？看到很大的电塔吗？那就是变电所，你得从右边那条巷子绕过去，怎么
能到。你是说正在失火的那条？应该吧，像你这样美得出水的人肯定能扑灭一点火吧。去死吧。
这里肯定就是地铁公司的办公室。UBCS 的，是的，请小心。拜托，别这样看我好吗？我没有被感染。好了，我来处理。不，拜托，等等。你疯了！他被感染了。他只是有可能被感染。Staff 成员全都这么懦弱的吗？难怪全部都是白死。那你又是什么 ？UBCS 杀自己人的混蛋。死人会变丧尸的。你没有危机意识的。回地铁站去吧，不需要你的玻璃心在这里挡路。
这味道闻起来，我光想到就觉得恶心。应该没问题的。好的，只要按下主电源开关就行了。Carlos 是这样，我恢复地铁的供电了。太好了，那接下来是交通控制系统，应该在地铁公司的办公室里。好，我应该知道那建筑在哪。真的吗？拍档做得不错，竟然抢先一步。我不是你的拍档。
在追我。什么？快跑！快回到地铁站！我得先恢复交通控制系统。得控制室了，接下来呢？很好，你现在得设置一条路线。好的，等我一下。好了，目的地是哪？列车现在停在红石街，我们要到福克斯公园站。你有办法设置吗？嘿，我是超级警察，放心交给我吧。有效路线，你确认 ？Carlos， 是我，我设置好地铁的路线了。Jill， 你真是太棒了，而且强得不像话。快回地铁站吧，我们会确保地铁可以随时出发。那是什么鬼？
做得好啊，超级警察，厉害。维修好了吗？啊，差不多了，但还需要30到40分钟。尼克兰，怎么样了？整个镇都爬满了怪物，强行突破是没可能的。他在这里干什么？他在帮忙启动列车。我们可没工夫带这个累赘上路，他不够可靠，关键时刻没办法开枪。哎，别说了，他会害死你的。对不起啊，大家情绪都不太好。哦，拜托，会又来了吗？他的目标是我。干嘛？嘿，我帮你们争取时间。哎，慢点，别这样。等等，还怕你这阴森森的跟踪狂？参照 Stars 啊，不想你好好尝尝。你有听到吗 ，Carlos？ 啊，该死！我得找另一条路出去。